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J 过瘾电源教室。今天上的是台糖106年电工机械选择题46题到50题。46题有关3项感应电动机最大输出转矩的叙述，下列何者错误？答案选2。最大转矩的大小应该是跟外加的电源电压成平方正比。47题，3项负载至电源取用有效功率为200 kW， 功率因数为3/15滞后，将功率因数调高至1，同步调相机的容量为何？这边我们先把两个三角形画出来，有效功率都是200，那这个功率因数是 0.2， 所以说我们第一个功率因数 0.2 的情况，斜边会得到1000。那这个比较特别一点，它这个功率因数不是我们常见的这个三角形，所以这个 x 要特别去求，就直接用15的平方减掉3的平方，所以等于根号216，大约算出来会是 14.7， 所以说 x 会等于 14.7， 所以你要得到这边这个容量的话，Q1 就要等于1000，然后乘上15/14.7，所以这边算出来大约会等于980。那这边功率因数是1的情况，斜边就是200，这边就是0，所以它的这个容量应该是980扣掉0，所以会得到980。那它题目中没有选项所以说这题没有答案。那答案就是980。48题有关变压器试验的叙述，下列何者错误？答案选4。短路试验可以用电压表跟电流表，它计算的是这个高压侧的等效阻抗，因为它是在这个高压侧通入这个电流，所以说它是测量高压侧的等效阻抗。49题，如图49所示，测量直流发电机的5载特性曲线，场电流上升与下降时，为什么它的特性曲线不会重叠的原因？大家要注意一个图这个图叫做迟滞曲线。所以说它会有出现这张图，它的线不会重叠的原因，是因为它有这个迟滞现象。答案选3。那胜池就是这一段，这一段就叫做胜池。50题，某120伏特直流分机电动机，电流为100安培，电输电阻为 0.04， 若要限制启动转矩为额定的2倍，它的电阻值为多少？电动机嘛，所以它的电流跟转矩是成正比，所以转矩变2倍，电流也会变2倍。所以120除以 0.04 再加上启动电阻，它会等于200安培，就是100的2倍200。所以说这个启动的电阻算出来会等于 0.56， 答案选4。